您的德语很流利，但当地人还是认为您只是去散步。问题是，德国人并不只是徒步旅行，他们的徒步旅行是 wandern， 是用心的、沉思的，有合适的路线和装备。但是，当你说 spazieren gehen 时，是为了6小时的登山探险吗？听起来就像你走在去街角商店的路上。难怪他们会一头雾水。此外，他们还有 Waldeinsamkeit， 独处森林的特殊感受，以促进心理健康。这不仅仅是词汇，而是他们与大自然的整体氛围。在 mincha.co 了解德国自然语言背后的文化密码，因为语境永远胜过语法。在 mincha.co 了解德国自然语言背后的文化密码，因为语境永远胜过语法。